我已经求生了，我想回家。老婆，我们再坚持几天就可以挑战成功了。可是现在好晒，我肚子好饿。老婆，你等一下。 老婆，你在这里休息一下，老公去给你找吃的。好。哎呦我的妈！ 老婆，还有这个，哇！这个是什么？我不敢吃。这个好吃，你不懂吃。你别笑。兄弟们，正在直播，点头要进来。荒岛求生。